烤肉，烤肉片。订到的 campsite 是只能停两台车，那因为我们这次有试坦车，所以另外两台车就只能停到里面其他地方的 free parking， 可是还好可以一起进去。对，订的营区是可以最多八个人的，就是可以搭两个帐篷大小的。这是我们今天的营区的号码 D371， 对，右边，哎，左边吧，左边啊，哎，对，应该是吧。到了，你说嗨，房间在哪里？哎，Hello， 嗨，好不错，金玩具吗？感觉很厉害耶！哦，好大哦！咦，好酷啊，还可以延伸的，哇！耶！衣服上，衣服上 ，OK。哇，哥哥也有吗？你要吗？你要天？不要了。竟然有电蚊香，这也是新玩具吗？好酷哦！我们今晚的帐篷，你要跟谁睡？妹妹。真的哦，那你要学好哦。我坐在这边看，舒服。这是那个茶水区，这样放进去吗？那就可以，水就会从这里出来了。洗手，好冰好冰哦！嗨，好。你今天来露营，你说露营？露营。还有防蚊哦，你有防蚊贴哦。你还有吸尘器，吸尘器出现了。哎，很强啊！哎，你这台还不错哎。为什么你这个可以充这么大的热水？因为我的电池是超大的。真假的？冰箱出现了哦，那个吗？因为冷气小，所以只能放冰棒。这是不是我们今天带来的吃的东西？卡式炉，然后水，还有一些可以烤的食材。我拿我的杯子，这是野餐垫。杯子，杯子。您说拆开来要？巧克力是一大片哦，一大片。嗯。哦，还有棉花糖，有冰棒可以吃。一分钟了吗？哦，就直接扣起来，好方便哦！说加油加油！你累了吗？休息吗？你也在拍啊？这是蚊帐，朋友还带了蚊帐来，超强的！今天手在干嘛？拍影片啊、哦！好厉害哟、哦！搭好了。被叮到，你被叮到了。你有痒痒吗？没有，所以我们的蚊帐完成了。差不多两点到的吧，两点多到的。然后现在已经快五点了，然后我们才把我们的东西全部塞好，然后要把这个夹在这边。就是我们有订这个营地，我们现在应该要去湖边玩水了。然后那个厕所就在那，超方便的，无底洞厕所。棒，不会太热。辛苦嘞，还好吧。好漂亮哦，超美的，好强哦！怎么谁啊？哦，你看你潜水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哦，要下去了吗？打气了，加油加油！你很像青苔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好笑。
人工呼吸。Starry eyes and cellophane, she takes her walk, she makes her plan. A truck bails down the avenue, there's broken glass, a missing pew at church. 被抓到跟小鲜肉戏水。Maybe I was wrong. Maybe time's too strong. Are we falling?那个材质真的很特别，空气的。Hello， 我们中划船。那我可以不划是吗？你想玩吗？好玩哦！这边的湖真的超级适合划船的，超级适合，因为就没什么浪，很平静。哇！这是我们第几次来勾登野兽？第三次吗？才第三次吗？我觉得应该有四五次的。Maybe I was wrong. Maybe time's not that strong. 需要救援吗？我好了。Everyone is gone. Are we breaking time?Why?然后带个船啊，然后泳圈什么就可以在湖边玩一整个下午吧，一整天都可以，超棒。然后我们等一下要回去煮我们的晚餐了，今天买了超多的肉片，对，来烤肉，还有蛋心拉面，如果不够吃的话。这个营地其实也真的是蛮难订到的，我也是六月初的时候订到的。对啊，超棒的，看起来很好笑哎，这在干嘛？合体啊，我要看你两分钟，有在计时，十秒过去了。哦。哎，好快哦，说好了。一分三秒了，四秒了。好了好了，你也想看？团在晃哎。One day I was so sad that it made me ill. This boy said that he's sorry, but he doesn't feel like he should have. 这个灯也太不亮了，所以厕所在哪里？那我们就是放在里面，超暗的。我们找到浴室没有灯哦。哎，所以真的要晚上前洗澡。我们今天吃到晚上九点多才吃完，我觉得今天玩得好累啊，怎么这么累？这边其实这营地很方便，它可以洗澡，而且它的澡间还蛮多间的，然后在我们这营区的附近而已。晚安。希望今天晚上可以睡得还不错。嗯，我还有戴耳塞，就是如果大家怕吵的话，很推荐可以戴耳塞。
明天的阳光啦。这个帐篷呢，还有这个睡袋，还有床垫呢，都是跟我们的朋友 Lanus， 是六人的老板跟他们借的。其实露营需要很多的设备，但是你也可以很简单啦，就是有个帐篷、睡袋、床垫就解决了。对啊，至于要吃什么，其实都很简单。然后我们朋友他是要睡在他自己的 Tesla 车上，超酷的。刚把他睡了，我来拍给大家看我们朋友睡的 Tesla。哦，你的床垫已经铺好了。大耶！不会啊，我自己搭嘛。它是有一两个地方。哦，那你的睡袋是那个吗？枕头在那边。哦，枕头。你知道为什么要套这一层吗？因为这什么？它会固定的枕头，所以你的枕头不会滑。船跟床。我现在进去会开冷气。哎，可是你这样子睡的时候会有压迫感吗？不会啊。天气没这么好，下雨了。哦，那很方便呢。不过这个要自己带那个垫子，底下才不会湿掉。回家了，期待下次的露营。不过今年夏天的露营，我只抢到这两个，没了，就要看有没有人要退订。一直露营到十月底，但是十月就很冷，九月其实也会蛮凉。不会到很冷，但是就是像是你穿的这种薄外套，然后再加个睡袋。如果喜欢这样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要订阅频道呀！哎，这分享啦，那大家也可以跟我分享，你都去哪里露营？那有哪个营区你很推荐的？那就这样啦，拜拜。哦，有路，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留言、拜拜。拜拜。